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流星蝴蝶剑怀旧的第三天。今天我给大家打一整场，今天时间长一点。我们今天修的武器是大刀，开场修大刀吧，后面可能会换啊。好，这个大刀在当年游戏网吧里面也是特别的火爆啊，因为它伤害高啊，反应也不是很慢啊。我们先跟范玄对一下子，其实打来打去还是四方阵最经典，所以说我又创建那个四方阵的房间，而且在很短的时间内加入了很多玩家呀。你看现在玩家还不断的在加入。来一发回旋刀，我就使用这一套，感觉这个范玄他没办法破我的招式，他也是很迷茫，可见他的技术不是太好。他好像出错招了，刚才如果是向上挑我一下子还是可以挑到的，现在又被我的大刀给砍到了，我就用这个循环招式来砍他，他也是毫无办法。大招你放空了兄弟。哎呀，这个大招让我感到非常诧异啊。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后面出来一个拿大锤的啊，他还是去吃了别的武器。我靠，我感觉这一局有看点啊，有看点。如果是人多起来，等一下可能就乱套了啊。这个有拿大锤的啊，各种放大招，感觉就扛不住了。但是千万不要出现外挂啊，出现外挂就不好玩了。但是现在流星蝴蝶剑出现外挂的机会还是挺多的啊，挺高的。终于感觉他现在后置起来了，这个匕首看到没有，他还是会，他还是挺强的，而且用小招插刚说完他强他就会了，可能是我前期被我消耗的太多了啊。我们拿掉范玄，再和这个梦星魂打一打。大家知道我这个角色名字叫什么吗？对，你没有猜错啊，他是高老大，高老大啊，高剑啊，不是高剑离，是这个高继平。好，他也是梦星魂的老大啊，在这个里面角色里，这个剧情里面。看来这个梦星魂拿匕首耍的也不是太溜嘛，搂他一刀，出了一个重攻击，这个重攻击硬值太高了。这个范玄又找我来报仇了，那我就连你们两个一起制裁吧，好吧，反正是打一个是打，打两个也是打。不要着急啊，不要着急，我和这个魏和打一打，范玄不是我的对手，我不和你打了，但是他仍然在旁边在骚扰我，非常的皮呀。幸好这个阿里安救了我一命啊，要不然就被他的匕首给这个暗杀到了，这招匕首啊。这个匕首有点东西，咱们小心一下，毕竟我只剩下半管血了，现在又打成一锅粥了啊。这个拿长枪的又出现了，在旁边挑事情，这个冷艳。不知道大家当年喜欢冷艳还是喜欢高老大高剑，不是高剑离啊，对吧，王者玩多了是不是，是高继平啊，高继平。范玄，他偷袭别人去了，我以为要捅我呢。好的，现在我的气满了，我要放大招了，我小心了。现在反正是已成一锅粥了，不如我就让他再乱一点，拿出我的忍刀啊。对，这个忍刀的群伤还是蛮溜的，它的伤害力不亚于大锤，但是攻击范围不如大锤。来吧伙计们，转转转，无敌八卦阵。好，很爽吧，对，确实很爽，当年这一招也是神了啊。但是它需要两段的这个释放才可以啊，需要按两次。大锤又从我后面袭过来了，现在有大锤的搅局啊，越来越有当年网吧的这种感觉了。在四方阵就是喜欢用大锤，有的玩家你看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呢，现在我的血量也不多了。好的，看他们要干什么。刚中完大锤又来了个乾坤刀，哇，很帅呀，兄弟，不要急，等一下我给你玩个更帅的啊。是这个拿乾坤刀的吗？现在我这点血量好像找他是干不掉他了啊，有点给他摸一下子就没了现在。咱们等下一回合再找他报仇吧。为何拿大刀了啊？刚才我们记得他拿的是匕首啊。这个萧安要干嘛？差点被他杀掉！兄弟们，你要干嘛？一零血大锤，中大锤的大招了！你看，现在真的是乱了，只要是大锤一来搅局，那这个局立马就乱了。也有玩家，你看他就不打了，他看见有大锤，他就跑了。
好，那我今天再换个武器吧，换一个长枪。长枪这是我的最爱，当年用的最熟的一个单挑，我是必选长枪的。其实我也想用一用轻武器，你看这种情况之下用轻武器它行吗？对，因为轻武器造不成群伤啊，用轻武器是不行的。这种状况各种乱，鬼河又来找我了，那我就踢你一下。这个乾坤刀还死性不改。哎呀，死性不改的乾坤刀，然后匕首也来捣乱，大刀也在那里乱砍，我究竟是该打谁呢？我给他们发一条讯息吧，啊，一定要单挑啊，不要再乱了，再乱我 SK 你们啊。好的，对，单挑，看他们听不听我的讯号啊。对，发这条讯号看来还是挺有用的，这种各种战力都散开了，都不在那种群战了。哦，还不错啊，还不错，这个距离性还是挺棒的，看来我这个房主的这个作用还是挺强的。好，哎，你近身我就转，这一招应该是破防的。哎呀，好漂亮。哎，你近身我再转，又破防了。你近身我就转，好，来吧火箭。哎呦，又暴起了，看来真的是急躁了，被我搞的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战局还剩四分钟啊，咱们不要着急，有的玩，还有的玩啊。给你们一下子。哎，现在好像又乱了，又乱了。哎呦，看这个匕首他要干嘛？等他一等，他可能要用大招搞我。他现在应该是有大招了，被我搞这么下去。哦，来一个冲天刺。嗯，插不到，哎，插不到，兄弟，你的准头不行啊！看，这个是不能乱扎的哟。看来他又要没有大招了，这样子又暴气了。这个扎是不能乱扎的，因为它的硬值太高了，没有十足的把握千万不要扎。嗯，面对这样的美女，你狠心扎吗？狠心刺吗？然后转，就是这样。咦，长枪在907版本中还是变换挺多的变化。哎，这下子把我搞了，中了一发大招，得不偿失，看我的大招吧。叉，我知道你快没血了，所以说我直接捅过去就得了。哎呀，刚释放完对大招，对，也中了对面一个大招，乱穿呀，这个长枪。看来我这个房主没有起好带头作用，这里用长枪大招很容易把人捅下去。你这个乾坤刀啊，哥们儿，你这个乾坤刀好像使得有点偏，好像有点玩的不是太强。你看，哦，我还是往后退一下啊，预防被他打下去就不好玩了。现在我的气量要满了，咱们等他一等。来一个转大刀，转 low 五劈，哇，这个劈被防下来了呀。哦，浪费了一个小招。等一等，我们先换一下长枪，没上传的武器，毕竟是没有多少血了。看这个冷艳拿了一个加强版的长枪和我单挑吗？想，其实单挑我感觉你是不行的，艳艳们。哦，感觉十九滴血，谁又放大锤？哎呀，这个如果是大锤的大招，在当你看，哎，这个冷艳盯上我了，我的大刀大招也被废了，盯上我了。看来我不给你颜色看看，真的是不知道大门往哪开呀。这个来又中，开场就中招，这个运气不是太好，反正是乱了，我就怎么乱就往乱了打吧。嗯，我也去捡只大锤，不管了，他喵的，来吧。嗯，好，来只大锤。不是爱玩大锤吗？你们，我陪你们玩到底呀，今天。好，对，这个人就是玩大锤，看这个名字也不是什么好人呐。咱们先教育他一下。好，来吧，不是喜欢乱吗？我给你们来点更乱的啊，让你们尝试什么才叫乱。哎，匕首是不行的，在打这种群战的话，来吧。遇见我的大锤，你的大锤那就是假的，那就是纸糊的。他在我身边起身了。哎呀，我的天！好吧，又被他搞死两个，该我了，兄弟。哎，对面也飞了，哇塞，双重大锤，这下过瘾了。澡堂老板被击下去了。哎，想暗杀我没那么容易。好的，现在时间也只剩下50多秒了。哎呀，这下过瘾了吧，双重大锤，我们一起飞呀。
一起飞到天涯海角吧，和我。和我陪你去私奔。30多秒啊，不要着急，咱们看能不能再搞一个大神大招。我用大腿一条俩，不是喜欢乱吗？是不是乱了点呢？现在，对。对面范玄又飞了，哎呦我的天 ，Oh my god！ 王八拳选手又挂了啊！为什么受伤周三？你飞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大招，哎呀，怎么跳舞了？我的天！对面大锤，我的大锤也被废了大招，这是什么鬼东西啊？都死掉了，这到底是谁在搞事情啊？我的天，又来，一秒一战喽，没时间了啊，没时间了，这是谁在搞乱捣乱呀？大家来不关注吧，每天更新，期待短视频。